取虾线的时候，大部分的人都是用这个方法，但是呢，这个方法并不能把虾线去得干净。用这个方法会导致虾线特别容易的断在里边。虾线里边有大量的寄生虫和毒素，如果是去不干净的话，就会导致我们吃到肚子里边去，对我们的身体没有一点好处。今天海边的人教你一招，用这个方法来取虾线，能够把虾线一整条全部取出来，而且取得非常的干净。关键是特别的快捷，2秒钟的功夫就能够取完一条虾线。好了，闲话不多说了，下面跟着视频看一下去虾线的正确做法吧。我们在虾头和虾身连接的这个部位给它弯曲，然后再用手往上挤。虾头的这个位置主要是虾的肝脏和其他的脏东西，最重要的是含有大量的重金属。用手往上挤之后，再轻轻的往外拉，这样就能够把一整条虾线扯出来了。这样扯虾线的话就不容易断。现在的水质呢污染也特别严重，重金属也主要是在虾头这个位置，所以我们在使用之前，虾头里面这些脏东西建议全部给它取掉。用这个方法来取虾线的话，既能够把虾头里面的脏东西取干净，还能够把虾线完整的去掉。用这个方法很快捷，虾头虾身里边很干净。接下来再看一下第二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是我们需要一把剪刀，然后在虾的眼睛下来一点，斜刀剪下去。剪好之后，用2只手捏住，然后把虾的内脏给它挤出来。把内脏挤出来之后，再拽住虾线往外扯。扯的时候不要太着急，也不要太快，慢慢的往外拉。这样的话，虾线能够去得特别完整，一整条都能拉出来。虾线里边有大量的排泄物，所以特别的脏，我们一定要给它取干净了。如果是用传统的方法，用牙签来挑的话，虾线就去得不太干净，就会容易断在里边。断在里边的虾线很难再取出来，除非把虾破开。用这个方法来取虾线的话，就不会容易断，能够去得非常的完整。看一下，扯出来之后就是一整条了，特别的好操作。这2种去虾线的方法真的太实用了，还不会的朋友赶紧学起来。方法又快捷又省事，1斤虾1-2分钟就可以搞定了。虾线全部去除干净之后，使用起来才够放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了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